科。有请，欢迎两位好。
最后一颗棋子了，大步子迈好，好了，快速通过，好的，好棒，好棒，太晚了，真的就是很明显的晚了，晚了啊，晚了晚了，这一关一定要打好提前量。好了，那我们来总结一下紫薇的成绩啊，是到了第二关的第二个杯盖，对，哎，这个失误挺可惜的，上面比较滑，然后就比较考中你的心理状态，哦，我觉得来参加的女生都太厉害了，嗯，多多加油，主要你是陌生，你下次来肯定跑得更好，啊，我希望我还会下次，是的，那么按照我们的规则，一会儿铁豆只要把第二关通过了，其实他就获胜了，是的，无论你用时多长其实都赢了，对的，但是你万一不幸也在第二关落水了，咱们就得比时间了，嗯，啊，不能再来一次吗？我们先冲啊，先冲，不要有这种情况发生。对，当然我们还是希望看到铁豆冲上高台啊。对，接下来看看铁豆的冲关表现。特种兵生大业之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令。3, 2, 1，加油 ，Go！ 出发，稳一点，稳一点，滚，差一点儿就直接输了呀。稳一点，你这直接滑下去，这紫薇就躺赢了。哎呦呵。哎呦，慢一点，慢一点，那你步子迈的就要小一点了啊，所以说来到我们的亚洲一号赛道冲关，鞋底一定要防滑啊，稳一点，很好了，已经掌握到过关的规律了啊，对，我跟你讲，赛道不能猛冲，你猛冲出去会有点滑啊，看不能不猛冲吗，现在好多了，来来来来，提前量，不要等它平了再走，棒棒的啊，别着急啊，好的，来第三关，继续加油，豆豆现在也没有时间的压力，这个一二根过得不错，接下来三四根五六根一模一样，再过两遍，加油，很好，哎呀，哎，稳住，哇，豆豆好厉害，好顽强啊，好，再起来啊，第三关这么难，你都过到一半了。对，先站起来稳住，这个动往前，哇，过了，好厉害，太厉害了！第四关有一个特别好听的名字，叫做微风拂柳，这一关也是前半程我觉得最简单的一关啊，跑起来，追上他，蛇形跑道要跑起来，你追着那个全字走，你就安全。来，好，没问题，豆豆这个非常棒，前四关通过了。来，欢迎铁豆儿啊！听到了现场的呼喊声，对，没有想到一个人闯关带了这么多氛围组啊！氛围组的同志们很给力啊！他比我们在平地走的都要快。你对自己也太没有自信了吧？如鱼得水了。好。哇，好期待在高台和他见面啊！是吧？我非常期待，我想看看。这个在镜头里看起来啊，身材非常的健壮的姑娘，好，走走走，特别需要这样的风景啊，给大家传递正确的健康的观念。而且你看，经常爱运动的姑娘，她整个的状态就特别的自信，特别阳光。对，叫铁什么的朋友我见的比较多，我见过铁锤妹妹，见过铁柱哥哥，这个铁豆少女，对，铁豆还是第一次见啊。就是她长了一张特别甜美的脸，但是她一换完衣服以后发现哇，力大无穷啊，我们一般对这种姑娘有一个特别好的称呼，叫金刚芭比，对，金刚芭比。来，我们欢迎豆豆，腿要踩上去，对，腿一定要跨过去，抓绳子，抓绳子，好样的，加油，欢迎豆豆啊，小心头顶，马上铁豆就能看到亚洲一号赛道最美的风光了，恭喜铁豆冲关成功，这挺高兴的，自己 Q 自己，哦，哎，真的是近距离看一下，这个肌肉线条真的很漂亮，好吧，没有太多，哇，一点都不多呢，真的很担心见不到你们两个，就我们两个会先走吗？我担心我在中途就
就在水里面跟你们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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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会的不会的，我觉得你的状态整体来说还是不错的。对，确实可能今天因为这个装备啊穿的不是特别合适，影响了一点点实力。对，应该穿一个防滑一点的鞋。对，但是说实话，你来之前想象中是不是没有这么难？对，我第一关我是准备跑过来的，结果在第一个上面就滑倒了，差一点点，差这么一点就滑下去了，然后就后面就走得很谨慎，因为担心鞋会滑。而且说到滑，我觉得铁豆其实是非常有经验的。嗯，他平时很爱滑雪，是不是？啊，对。还有你想想看，铁豆平时骑马、攀岩，样样在行。来到亚洲一号，没想到第一关第一步差点就滑下去了，就是那种马失前蹄的感觉。不是为了节目效果吗？啊，当然了，综艺感这么强，节目效果真的。刚才我没滑，其实我很厉害的，几十秒就过来了。哎，亚洲一号，欢迎你常来挑战。而且我说句实在话，我们亚洲一号来过很多的挑战者，也有各行各业的，也有做不同工作的，但是包括一些B 站的 UP 主啊，还有一些拍视频的朋友。但是像我们如此优秀的以健身见长的女艺人，你是全国第一位成功登顶的，恭喜怪力少女铁豆。大家下次要加油哦。还有什么话给你的氛围组的三位朋友们说一说的吗？小敏，江景房来了，晚上一起啊。再一次恭喜啊，这我们这边也有大礼要送给你。是我们亚洲一号的特产，也是安徽的好茶，恭喜铁豆获得谢玉大甄选茶礼一份。也祝福我们的两个节目啊，无论是我们的男生女生向前冲，还是我们的觅食记，都能收视长虹。感觉怎么样？为了我的队友们，为了觅食记，冲啊冲啊！所以我觉得这个紫薇跟沁园这边输的应该是心服口服，对不对啊？厉害了，真的厉害！我觉得各位也分享一下这次来到我们亚洲一号赛道的感受吧。我先来吧，就是，我刚刚说了嘛，就是来的女生真的很勇猛，就男生女生真的这个向前冲的节目，我一直也之前都看，真的太棒了。虽然我希望我还下次再继续闯关，然后多闯几关。欢迎你，因为我们节目的口号就是今年落水，明年再来。对，明年。等你啊，是到明年等你啊。沁园和小敏也分享分享感受，今天你俩没冲。对，我当我下次我们一定，我跟圆圆一定会过来感受。是，所以说你看我们的男生女生向前冲为什么叫做全民健身榜样节目，因为很多来到这儿的朋友能取得好的成绩，他一直是有一个特别好的运动健身的习惯，哪怕你暂时没有这个习惯的话，来到这个节目会激发起你运动的这种能量来。当然这个我们也希望有机会能够去做客觅食记，如果需要男闺蜜或者是岁数大点的女闺蜜啊，我跟吴言都可以参与。是的是的，也希望我们都像豆豆一样啊，成为健身达人，全民健身。勇敢豆豆，不怕困难。也再次谢谢觅食少女们来到我们的亚洲一号赛道。谢谢，欢迎常来，欢迎常来。拜拜。好，我们来关注一下男生对第二组的冲关表现。全民健身亚洲榜样，各位好，这里是安徽广电中心，您正在看到的是安徽卫视全民健身榜样节目，2021男生女生向前冲。本节目要特别感谢特种兵生榨椰汁冠名播出，特种兵生榨椰汁自然好礼与挚爱分享。好的，第二组马上开始，有请第一位男冲客。你好。欢迎。今天都是好年轻的面孔，应该都是大学生哈。对，是学生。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叫曾晨曦，来自合肥师范学院。如果有机会的话，下一站让你去一个地方玩的话，你会选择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呢？我想去武汉去玩一下，因为有两位好朋友在武汉。有的时候你去一个城市，有的时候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我认识一个好朋友，他在那里，我想去看一看。那很可惜啊，我们俩总是在一个城市，我也不去看你，你也不去看我。不用看啊，我们不用看，都在心中，好吧？来，特种兵生榨椰汁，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令。3, 2, 1, GO！ 他们是年轻人，所以你问到下一站，他们总想去一个城市。但如果你问到我和余生下一站去哪儿，我们就会说。是某个饭店，某个火锅店，某个私房菜，某个烧烤摊。我跟你说，有了孩子以后啊，下一站去哪儿，只要不带孩子，去哪儿都是都行。对，只要不带孩子，去哪儿都是开心的。
好，稳住啊，这一关要脚步稍微快一点。第二个第四个滚筒是安全的，是不会转的。好，稳住。上好茶，谢玉大成功登顶，您将获得由中华老字号百年灰茶品牌谢玉大提供的甄选茶礼大奖一份。拼搏的路上，一杯好茶值得细细品味。看到这个第四关啊，就想着要去四川重庆要吃火锅，吃火锅。但是现在的川味火锅已经遍布全国了哈，在合肥其实也能吃到，不够正宗是吧？我去过一次重庆，但是因为没有当地人陪同，所以我们选的火锅不是特别的正宗，是品牌类的火锅啊。那你当时不认识白宇，也不认识无言？认识，但那次的体感不太好，所以就没有联系他们。陈启如果去的话，应该他的下一站应该会选一个咖啡特别好喝的地方。对对对对对，和柴1972啊。哎，好像今天确实有一个咖啡节在那里。对对对，节目录制的时候，我们合肥自己的咖啡节正在举办啊。合肥也是一个越来越洋气、越来越时尚、越来越具有这种科技感和未来感的城市，也欢迎大家把合肥作为旅行下一站的目的地啊。对，我还听说好像今天中午那边好像还有一些，比如说西藏、新疆那边的风味的咖啡，很特别。好像我们都没有怎么喝过。哎呦有一点点莽撞了，其实有机会的，稍微再等一等啊，也许机会能更好一些。非常遗憾，挑战失败，有请下一位。你好。你这个牙口就好，一出来那个牙齿好亮啊，又白又齐啊。自我介绍一下。我叫宋宽，来自安徽建筑大学。您是学什么专业？经济学。经济学。下一站想去哪儿？想去泰山。想和谁一起去？和朋友。希望你们这一趟这个泰山之旅啊，能够开心愉快。准备好了吗？好了好了，加油！特种兵生大爷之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令。3, 2, 1。哎呀，我感觉跟男朋友啊，跟老公一起出去玩还是很开心的，这真正的二人世界啊。就是不带孩子呗，是吧？啊，什么？就是不要带孩子，对吧？哎呀，那哪是，我哪有孩子？那无所谓，爬什么山，真的。我跟你说，压马路都行。对。压马路都觉得特别甜蜜。发呆都行。去哪儿都行。上好茶，谢玉大成功登顶，您将获得由中华老字号百年灰茶品牌谢玉大提供的甄选茶礼大奖一份。拼搏的路上，一杯好茶值得细细品味。特别想问一问子涵和陈启啊，就你们俩的下一站想去哪儿？说真的，我是特别想去贵州，因为我到现在还没有去过贵州啊。无论是革命圣地遵义，还是贵州的凉都六盘水，还是贵阳，我都很想去。子涵呢？我的下一站呀，我特别想去东北，因为我从大学的时候就特别想去看哈尔滨的冰雪大世界。那你去之前得先买件貂啊，就是充分的融入东北的这个冰天雪地。好啊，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心里的目的地，但今天小伙子无论下一站想去哪儿，今天这一站肯定是想来高台的。欢迎你啊，千万要小心啊，走好每一步，你就能到达你的彼岸啊。好，起身。好的，漂亮啊！今天的目的地马上就要到达，小心再等待一下。走，我们高台啊，虽然没有好吃的，但是我们高台有好茶叶啊，还有好风景，好好的招待招待你。拉住绳子来，这大高个闯关特别有优势。戴着眼镜斯斯文文的啊，没想到还是一位猛男啊。欢迎猛男，他的笑容特别有感染力。恭喜宋宽登顶成功，第二分。欢
哎呀，这位来自湖北的朋友想去泰山看一看，你看看你上来以后给陈琦带了一脸的水，你这你是来了个花洒吧？这是啊，小啊，他突然自没有，每个人都有水，只要能到这儿就能感觉到瀑布啊。对，怎么样？今天这个旅程好玩吗？好玩，好玩啊，又不累，不累啊，也不紧张。还好吧，有点紧张。有点紧张，现在缓解了吗？啊，对对对对。说着想去泰山带女朋友看一看风景，今天先在亚洲一号看了看高台的风景，怎么样？啊，很漂亮。有没有一种会当凌绝顶，一览众山小的感觉？哎呦。啊，心情好啊！希望你到了泰山顶上，也能像古代帝王一样啊，这样俯瞰下去。到那个时候，也回想一下我们亚洲一号的风景。除了泰山，明年也带他来这儿，好不好？好。恭喜你获得谢玉大甄选查理一份。恭喜恭喜啊！接下来比赛继续，有请下一位。Hello， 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来自河南新乡的张宇。张宇，这名字好耳熟。嗯，歌会唱吗？我承认都是月亮惹的祸。我跟你讲，对于他们这代来说，可能都不知道张宇是谁。没听过。啊，听过啊。什么叫这代人没听过？人家也22岁了，好吧？22岁、研究生。啊、对。研究什么呀？研究材料。材料啊，下一站想去哪玩？下一站去北京。想和谁一起去？和想去的人。小区的人。想去的人。那我也想去。想不想去？我很想去。走，那组团一块儿去吧。他和女朋友一块儿去啊。哎呀，想和女朋友一块儿去。哎、脸红了，哎呀。哎呀，这个交往多久了呀？交往一年了。我们这个节目啊，不但承载了冲关，还承载了故事诉说以及感情的深入。现在有全国14亿观众正在看你的节目。你不要给他压力。有没有话要跟女朋友说呀？我们会永远在一起的。哎呦，好甜蜜哦。这个时候的誓言是最甜蜜的，最温馨的， 是最不计后果和没有任何阻拦的。乐乐，你那时候有跟你的女朋友去哪里玩吗？啊，不是问你。他问我这样吧，你先冲啊，他想想我们再慢慢聊好吧。来，走之前给他喝点懵，给他喝瓶椰汁啊，喝瓶椰汁。生长椰汁加新鲜椰水，植物营养双重健康，特种兵三大椰汁为你冲关助力。好，谢谢。来，接下来看你的表现。特种兵生长椰汁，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令。3, 2, 1 go。 小伙子今年22岁啊，已经在读研究生了。我觉得学业方面是毫无疑问啊，天之骄子。但是好像我觉得他比较腼腆，在追女孩子方面可能会比较吃亏。那你教教他，就是要 open 一点啊，放开一点，要敢说敢做。话说你当时带着你的女朋友就去了哪里呢？这个小伙子啊，他整个状态还不错的，他的整个闯关的状态啊，节奏啊。你回归正题啊。啊，正题、嗯、对，正题是下一站去哪儿，对吧？其实我倒觉得现在有很多的年轻人啊，都选择跟自己的朋友、女朋友，对吧、嗯、闺蜜一起出去玩、嗯、我自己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结婚以后立刻跟我老公就决定带着双方的父母一起出国玩了一趟、哦、我觉得那个是我印象当中非常深刻也非常有意义的一次旅行。是不是顺便连婚纱照都拍了？没有没有，婚纱照不是在那儿拍的啊、嗯，我们是去了韩国旅游、哦、带着爸爸妈妈。第二组的男生整体的状态啊非常的好，就是不管是什么样的表情，但是闯关的运动状态都最起码到第5关第6关。而且我感觉都是平时爱运动的男孩啊，对，这个青春洋溢有活力的样子。他就是看着腼腆，但实际上这个运动状态是非常好的。真的，也许这种腼腆的男孩吧，运动反而是他擅长的事情。
好的，到最后一关啦，男生队啊，到了第二组，整个战斗方式都不太一样了啊，作风过硬。哎，瀑布都没来得及敲你啊，来。难怪刚才啊，那个小伙子说我们的瀑布看人下菜碟儿，他来了就喷他一身，你来了瀑布都躲着你，你说这是为什么呀？因为我有技巧。哎呦，还自己夸自己一番啊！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你闯关的时候一直面带着笑容，是不是想着心中那个他？对。还真的，那你想着他，你都想他什么？想他在笑，想他在为你高兴，还是想他什么？他在为我加油。哎呦，甜蜜的嘞，好肉麻呀！那此时此刻你已经成功了，有什么话想跟他说的吗？希望能拿到这个大奖汽车，然后一起自驾游就行。这是做了一个很长远的规划啊，那赛道也欢迎你，欢迎你有朝一日可以实现心愿。今天先拿个基础大奖，恭喜你获得谢玉大甄选查理一份。好，接下来我们比赛继续，有请下一位。好，欢迎。你好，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来自安徽阜阳，我叫祝翔，是一名在校的大学生。大学生，我们就练杂技，就去他那儿练的。对，是吧？对，我们去阜阳学了杂技哈。你会杂技吗？不太会。杂技哪是一般人都能会的呀？那可不啊，哪是一般人能会的？都是我这种二班人才能学会的。出发之前呢，我要给你送上一瓶椰汁。生榨椰汁加新鲜椰水，植物营养双重健康，特种兵三代目椰汁为你冲关助力。特种兵生榨椰汁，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令。3, 2, 1, GO！ 难道余生没有过一个人出去旅行的经历吗？就一个人。我其实觉得自己有这种能力。出差有过，对吧？对。而且，我不仅仅是在国内了，到国外我也可以一个人。但是我总觉得有一个伴儿，可能感觉更好吧。会觉得很踏实，对吧？对，凡事有一个照应。遇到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互相商量该怎么办，不像一个人。对啊，有美食的时候两个人一起分享，看到美景的时候，对吧？有人帮我拍个照片，都是自拍照。主要是拍照片。但是现在随着我们的工作节奏比较的紧，而且真的是有了孩子以后，出去玩的时间真的太少了。好，来到了第五关。这个也是在上学的大学生啊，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他看起来很有一种这个军人的气质，身板特别的直。对，他的性格我觉得从表面看的话，觉得他是一个非常独立的人。当他说出想一个人去旅行的时候，我觉得这就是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事情。也许一个人去看风景啊更加纯粹。对，两个人呢就是享受感情的交流会更多一点。三个人呢要么是带着父母，要么是带着孩子啊，他就完全没有看风景的心情。对，他可能更多的就是希望自己爱的人看到风景吧。而且我觉得出去玩人也不能太多，不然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意见。这个很正常啊，人太多的出去玩也很常见，旅行团嘛，对吧？哎呦，那不行。旅行团里面旅游呢，最辛苦的是导游，带领这一帮人的人。好，加油啊，小伙子，果然是非常的帅气啊！我真的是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在大学期间啊去入伍，很适合。对，很适合，非常有军人的气质啊。好的，男生队伴随这个登顶，将迎来我们的第四分。欢迎登顶，这也是我们冲关王的好苗子啊！来，恭喜男生队，四分到手。好样的！说想自己一个人去旅行啊，首先今天在亚洲一号这趟一个人的旅行感受如何？感觉非常不错。真的，问你一个小小的问题，你要如实回答，觉得难度大不大？难度，还行。一般呗，不是很难呗。
难也不难，简单也挺简单的。就是简单，说得很委婉。难也不难，简单嘛也挺简单的。你这就是说它不难吗？对呀、啊。所以如果之后还邀请你参加比赛来比速度的话，你有信心更快一点吗？那肯定有啊。很好，亚洲一号就需要你这样的选手，欢迎你再来。恭喜你今天获得谢玉达甄选查理份，一个人的旅行成功。好，接下来是本场的最后一位男冲客，有请。欢迎你。你好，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来自安徽合肥的。叫什么名字？李伟。准备好了吗？来，特种兵，生长叶稚，男生女生向前冲，请听口。3, 2, 1 go！ 今天的最后一位啦，看看能不能给我们收一个好尾。目前我们的得分是4分。对，我们再拿一分。就五谷丰登，对，你登顶成功，我们就5分。上好茶，谢玉大成功登顶，您将获得由中华老字号百年灰茶品牌谢玉大提供的甄选茶礼大奖一份。拼搏的路上，一杯好茶值得细细品味。男生队今天正在向着本场的第五次登顶，第五分发起挑战。好的，男生队的最后一位冲客向着第五分努力。好，这最后一位男嘉宾了啊！加油，加油，加油！不过这些拿分的小伙子也是非常的年轻，我感觉一个个都稚气未脱啊。你说完这句话配上现在这位男嘉宾好像不太合适、哦、你是觉得他长得稍微的成熟一点、啊、哎。其实这位不要再回来了、嗯、对，其实这位只是稍微成熟一些啊，就是摆脱那个学生稚气、哎、小心啊，调整一下哟。可以可以，非常灵活。男生队今天不会表现得这么好吧？就是有这么好的表现啊，全都在第二组发力，非常优越。好，来了，我特别好奇你们俩到底做了什么战前动员。第二组啊，整体的面貌焕然一新啊。我们都是放养式。好的，男生队即将迎来的是本场的第五分，加油加油，恭喜恭喜男生队。好，这位略显沧桑一点的小哥哥啊，稍显成熟。嗯，你今天闯关我感觉还是挺顺利的，但怎么闯上来以后反而有点懵懵的感觉啊，不敢相信自己的成功吗？有点累，有点累，还是有点累的啊。你看年长几岁是不一样，哎，但是没关系，我觉得虽然年长几岁，但整个闯关的技巧确实比他们要稍微好一些啊。啊，非常的成熟，非常的稳健啊。登顶成功以后有什么想说的话没有？看着比较难，其实闯起来也挺容易的，还好。啊，这就是鼓励了啊、嗯！鼓励以后的男生们啊，都要像他一样勇敢，顺利的通关。是啊，恭喜男生队今天第五分，获得谢玉大甄选查理份。恭喜男生队，好样的！好了，本场的男生队一共是获得了5分的好成绩，进入到我们的欢庆时刻。好的，我们的节目到这儿就要跟您说再见了，感谢冲客们的精彩表现。只要你勇敢踏上我们的亚洲一号赛道，就可以获得精美礼品一份，但是您登顶成功的话还能获得惊喜的登顶大奖。感谢高铁配餐基地团团服务专家的振华快餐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鼎和保险为本节目选手员工提供的人身意外保险，鼎和保险一言就得和谐共赢。感谢电视机前收看节目的你，也希望有机会来到现场和我们一起追逐梦想向前冲。好的，明天中午的11:45，你锁定安徽卫视全国收视冠军冲关节目，男生女生向前冲。